一到春季，一些体质虚弱的中老年人呢，容易咳嗽、感冒、体质差，甚至出去应酬多，肝火旺、内热、上火、便秘、焦虑。我们可以煮双灵芝养生茶汤，配一点无花果，润肺生津、下火、润肠通便。先煮一个双灵芝养生茶汤。这是深山的紫灵芝，它在深山野林里面生长，收天地之精华。像这款紫灵芝呢，菌菇香味，没有苦味，健脾养胃。像这样的现切片呢，非常的新鲜，一包是500克，已经做了清洁杀菌处理，非常的干净卫生，可以直接使用。这款呢是松散灵芝，松散灵芝呢是一种珍稀名贵的菌种，它含有灵芝3萜、灵芝多糖、多肽，含有人体需要的18种氨基酸。现切片呢更加的新鲜，像这样一包呢是半斤装，1斤有2大包。这是深山茯苓片，茯苓健脾利水，调整肠胃运动，特别适合广东的这样的春天，湿气。是无花果，如果你内热、便秘，甚至热咳，可以加一点无花果，润肠通便，还能清热生津。注意的是，如果你脾胃虚寒或者是腹泻，就不能吃这个无花果了。沸腾之后，满屋飘香了。这里呢放了有4片的紫灵芝，大约有20克左右。松散灵芝呢放了有2-3块，大约有10克。茯苓呢放了大约有10克。像这个无花果呢，如果你是内热上火、便秘，你就可以放多一点。它是性微寒，对脾胃虚寒的人呢不适合。内热上火可以放一点，但是呢，如果有控糖的人呢，花果就不能放了，因为它的糖分不少。《本草纲目》记载，灵芝益心气、安精魂，补肺气、补脾气，久服轻身不老。灵芝呢是可以长期服用，而且没有任何的副作用，对我们的五脏六腑运行都非常有用。这款紫灵芝呢非常受欢迎，而且它在深山野林里面生长，搭配这个松散灵芝呢，疗效力度更大。像这个松散灵芝呢，它的口感非常好，苦味极少，还有淡淡的奶香味。现切片呢非常的新鲜。这样沸腾之后呢，20到25分钟。我们养生呢一定要趁早，治胃病才是最好的养生。像紫灵芝搭配松散灵芝呢，疗效力度更大，可以提升我们的体质，特别一些动不动咳嗽、感冒、困乏，甚至有些三高的人群，还有一些睡眠不佳、体质差、亚健康的人群，可以长期服用。现代生活压力大，节奏快，容易让我们精神紧张。有空呢，一定要慢下来煮一壶灵芝养生茶，滋养我们的身心，让你的身心放松，让你精神不紧张，我们的五脏六腑呢运行就会非常的顺畅。汤色已经越来越红亮了。双灵芝养生茶汤，汤色好美啊！这个茶汤喝完后呢，你蓄水继续煮。双灵芝茶汤呢，口感好，灵芝的那种药香，还有那种淡淡的奶香，非常的开胃，喝了一生有劲，身心更轻松。